一起笑一笑，一起抱一抱。哇，我们要情侣泡浴，好棒啊！农历新年不要看不好的东西，觉得他太完美不是他，因为那把声音明明是我的，你要说是吗？真的，他跟我演过戏，真的跟我演过戏，他蛮小魂面的哦。那我就祝大家幸福美满，平平安安，今年肯定行大运。